请月娥。哇，真的是很幸福。我觉得我在豆豆小组也真的是很幸福，都是随时用高规格来接待所有的小组的姐妹跟新朋友。我是吴月娥，我在107年的时候6月进入豆豆小组，是由名家干事传的福音，但是很奇妙的，他传很久。我都没有理他，可是有一天悄悄的自己真的很高兴、很兴奋的自己到小组，他们都很错愕的。真的，这个幸福小组、豆豆幸福小组给我的感觉是，大家都很热心、热情，又有爱心、温暖的一个小组。我身在其中，我真的觉得是太幸福了。我们其实是感觉是我们是一家人，我们的感情是更胜过于家人的那一种氛围，随时大家互相扶持、谦卑、顺服跟包容，在这我们小组里面，更多的扶持、解忧、带导等等的，这感觉到你们大家觉不觉得这真的是超越一家人的那种情感呢？真的很感谢神，我也感谢豆豆很温馨的在关爱，还有知和是我以前那种生活的苦读的一个倒垃圾的个垃圾桶，真的有他的陪伴，才有今天的成长。在我接幸福的时候，这一期接幸福，所以我在就是那个看那个大伟信要信大伟的那个影片中，我也得着这个，我们要信就是信最大的、最大伟的，所以我也断绝了所有我在家里的一些传统祭拜偶像的那个咒诅。我在去年2月份的时候接受受洗，接受神的洗礼，因为我有信靠耶和华，因为有耶和华，我们什么的也都不怕。更经历到神的恩典，在去年的时候，我先生很严重的椎间盘突出的受伤，神带下的恩典更恩赐在成就我女儿在今年的教师的甄试考上英文老师，神也更医治了我多年膝盖的退化，他更庇护我婆婆。我婆婆在今年的7月跌倒2次，86岁的高龄，却都没有受到伤害，只是一点挫伤。你们大家说这是不是神迹奇事？这真的神赐下的恩典，更是神倾倒下来，这又大又难的事，神都成就了我们。这在小组跟教会为我们合心齐力的为我们代祷，为我们祷告。更在教会里面，我学会了谦卑、顺服跟自信心。在退休之后，我乐意服侍，还有更乐意的传福音。我觉得在我们的范围里面，我的邻居都是我的传福音的对象，只是很怕他说看到我就跑到会躲避我。其实真的在接受小组的教导跟培育这方面，我很荣幸的，我昨天从金兵营那个结业了，然后回去好高兴啊，一路上真的好兴奋的，又有恩典了。在回去的路上又碰到邻居，我又跟邻居传授了我们的福音，因为我跟他讲说，我们教会都有培育的课程，你要不要来啊？真的，我觉得传音不困难，就是我们只要愿意付出，其实都不是困难的事情，只要我们愿意摆上。所以我也很希望在座的兄姐们，如果更大的渴望来接受教会给我们的培育，让我们更能够领受神的爱，也让更多人来接受神的恩典跟救赎。谢谢。然后我这一期接了幸福同工，顺服了那个豆豆组长的
真的，对，邀约，真的。可是我在这里，我更坚定的做了幸福同工之后，更坚定，我觉得传福音的重要性跟急迫性。在我为贝斯特做永生确据的祝福祷告的时候，贝斯特那种眼眶泛泪，我真的那时候多渴望那个新朋友能得到。他的圣经里都可以得到属灵的神的救赎，真的可以得到释放跟医治，就像我以前一样，不再有愁苦，而今的我真的是平安喜乐在心头，是幸福的。所以我祈求神真的可以把那份福音的火点燃在我们当中，让更多把福音传遍出去。把神的那个荣耀、大能、见证、幸福分享出去，让我们都是能够虽然我们会有一些不愿意啦，真的在有时候生命上有一些有意义跟价值上面的，都是会难免有一些勉强。可是我在想说，我们就让神来勉强一下，好吗？所以真的，所以我的感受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神只要我们有行动力，我们带出去，我们做出去了，那个神的恩典就会恩赐在我们身上。其实我也感受到，真的神也祝福在我的家庭身上。我家庭都没有信主，就只有我一个信主。真的，他是把那些恩赐都赐福在我们的家庭、我们的家人身上。大家愿不愿意？有没有渴慕？真的就是我们要凭着这信心，把这个。恩典福音分赐出去，让更多人来领受神的恩典、神的大能，让大家都能够得人如得鱼，让更多的人来分享我们的利益。这是我今天的分享，并祝福大家都能得人如得鱼，平安、喜乐、健康。谢谢大家，谢谢。